大家觉得这些路亚照片拍的怎么样？虽然模特不咋地，天气也不好，但成片还是非常有感觉的。老法师拍照确实有一手啊！今天带一名老法师来体验路亚的快乐，想要拉他入坑，所以来体验的地儿我是精心挑选了的。第一，环境的好，才能入得了老法师的眼；第二，得是船钓，得把逼格拉起来；第三，鱼的密度要高，要让新手也能轻松上鱼。所以最终我选择了七星岛路亚基地，因为在青白江，距离稍微远了些，来玩的钓友不多，鱼的密度又高，钓这里的鲈鱼就4个字：有手就行。给老法师准备了2只纸饼干，方便他上手，其中1只是纯碳线，想着纯碳线配上德州钓组，可以感受到更加强烈的咬口反馈，体验感更佳。但我低估了纯碳线的上手难度啊！老法师掌握不好关线杯的时机，老是跑出去一大堆线，但鱼的密度确实太高了，他解线的过程居然也遇到了2个死口。在他把碳线彻底缠到解不开之后，我只好让他玩 P 线了，也给他更换了一个更加简单的钓组——挡水板 Jig。抛出去之后云收即可，我给他做了1次演示之后，他很快就上手了。纯碳线荡抛他玩不好，但 P 线过头抛上手就会，也不知道他这算天赋好还是天赋差。换了钓组之后，他就开始嘎嘎上鱼了，甚至还出现过连杆的状态。他都能这么快乐，那么我只会更加的快乐了。这个凹槽里头鱼实在是太多了，我想要拍点无铅钓组的素材，结果抛下去基本都是接口，不给我任何使用操作手法的空间，气得我只好换地方了。在对岸有很多草区、岛树啥的，非常适合玩德州钓组或者自由钓组。草区不重，轻铅就能轻松砸穿，从草区里暴力拔鱼，那是非常有感觉的。今天我除去教学时间和吃午饭的时间，认真钓鱼的时间估计不到3小时，至少拔了60-70条，手都给我拔酸了。有钓友要来这里的话，导航七星岛自然营就行，岸钓收费60块，4.35米的电推路亚艇，工作日是260块，节假日是300块，包含了2个人的钓费。旁边还有搭好的天幕可以露营，目前非常适合想过手瘾的钓友，一天拔100多条不在话下。想练魔鱼技术的话，估计还得等这些鱼再被回锅几次才行。停止录像。